你们怎么回来了？对啊，我们回来了。我觉得谢振杰还是应该留在李林国中。但是决定转学的是你们了，怎么又回来了呢？转学有实际上的困难，他临时这样转学，这样对谢振杰还有新的学校都不是那么公平。更重要的是，我们没有做错事情，我们没有必要偷偷摸摸的转学，没有必要到处说谎。什么说谎？但是当初决定转学的是你们，现在说要回来的也是你们。你们这样说走就走，说回来就回来，我们学校也很为难呐。请主任务必帮忙。这不是我这个学务主任帮不帮忙的问题啊，是学校里面没有一个老师愿意教谢振杰，也没有一个同学愿意跟他同班，还有其他学生家长也有反弹啊。请主任务必帮忙。那我找老师谈一下，还有学生家长，看看他们说什么。请主任务必帮忙。也就剩下这1个多月了，能不能就麻烦各位老师了？我们做老师的本来就不怕麻烦，让谢振杰回来上课，我们没有问题啊。希望谢先生不要误会，以为是老师不让谢振杰回来。其实我们也希望谢振杰能利用这最后1个月好好念书，但是因为其他同学不愿意跟他一起同班，所以我们也很为难。对啊，徐先生，现在是学生家长最大，其他学生家长要是反对，我们做老师的也没办法上课。其实问题不在我们身上，我们没有问题，只是要是其他学生家长要是反对了，我们也帮不了什么忙。如果其他学生家长愿意让他们的孩子回来上课的话，大家一起努力来拼这最后1个多月，我们当老师的也都会很高兴啊。我觉得啊，你们还是跟其他学生家长谈一谈。我可以陪谢先生去跟家长们谈。不用麻烦了，彭老师，您帮的忙已经够多了，我会亲自跟其他家长沟通的，谢谢你们。不好意思啊，突然打搅您了。今天来拜访是有事情要。你这样拜托也是没有用的。我们大家都是身为父母的人，我们有话就直说了。我们有听说你跟你太太之前的状况，但这并不能说你疏于管教小孩子一个借口。每个家里都有他自己的问题，我们不能够责怪你什么，而且我们也没有权利来批评你的家里的家教的问题。但是你的小孩确实是影响到我们所有小孩啦。你的小孩要怎么上课不关我们的事，但是为什么要让他转回来彭老师的班上呢？就是啊，对啊，而且我们不是排斥谢振杰，我们都是有小孩的人。国中生这个阶段，小孩子很危险的，一不小心就变坏了。对啊，对啊。你看谢振杰之前，他在班上也都是前3名，对，现在这样子多可惜啊！对啊，都很危险。我们当时会让小孩来练理人，就是因为学校的校风跟老师，还有整个环境对小孩子是好处的。对呀，说不定让他离开学校，对他也比较好。那如果说他在这个班上不适合，你可以让他离开哦。谢振杰转学，孩子比较快乐，那你他离开我，他会比较快乐。小孩子他回来啊，我们也是希望他好啊，不是吗？
真的对不起。我们的确不太会管教自己小孩，但是身为父母，我们希望能再给自己一个机会，为谢振杰做点什么。当然也希望学校和各位给谢振杰再一次机会，好不好？你这样说，好像我们不让小孩在班上上课。对啊。我们也不希望当坏人啊。我们只希望，如果要让小孩在班上继续上课，那我就叫我的小孩子少跟人有个互动，疏远他。对啊。这样好吗？是啊，让你儿子上课的时候自己上自己的课，不要影响到我儿子就好了啦。对，就这样子。如果说谢振杰不会造成什么影响的话，原则上我们也是不会有什么问题的。可是谢先生，你有没有想过，学测就要到了，如果到时候发生个什么状况的话，那怎么办？对啊，是啊，谁能保证到时候不会出问题啊？我保证谢振杰除了上课之外，他什么都不会做，我保证。你敢保证班上就好像没有这个学生一样，你可以吗？我希望是一只候鸟，带你飞往温暖的小岛。我希望是一双无邪，让你听见我的心跳。I dream on, I dream on， 我希望。大家都说没问题，我想应该就没问题了。那么谢振杰可以回去上课了。主任，谢谢。搞了半天，大家都争着说好，把所有的责任都推给我。你在发什么呆呀？去把学弟资料调出来，啊！然后 A 到 C 或者是 B 到 C 之间的交流电压为110伏特。我们接着看这3条电线的电源经过了电表配电盘之后，直接会到我们的家庭电器上面各位同学，有没有人可以告诉我们家里的电源插头总共有几种？对啊，你的位置了，不止吧？没问题的，3种啊。反正这个法案法习惯了，我们先来看看也不会怎样。第一种。没关系啦，只要不去看他们，自然就会习惯了啊。真的啦，不用看了啦，很快就会习惯。
不要啦，我跟钟庭还有小孩的感情是比较好的，跟你上来。坐回亮文后面好了。好，谢谢姐，你坐在方如明后面，就坐在那边。你先放在这边好了。没关系，我已经习惯了。在学校里到底习惯多少时间？我要上课，你赶快走。这个年纪的小孩难免有排斥性，所以请你多包涵。我了解。那还有一件事情要请你包涵。什么事？这是什么？虽然很多的老师、学生家长，还有学校都愿意谢正杰继续回来上课，但是还是有很多人担心，所以务必请你签了这个管教同意书。管教同意书一定要签吗？我想一定要签，这个要请你多包涵。我打电话告诉美丽，小杰终于还是回到理人上课。我也告诉她，我和老师、家长、学校通通沟通好了。我最后也告诉她，我签了管教同意书，学校可以管教小杰的同意书。我告诉她，我没有再回头看学校一眼，我根本不敢多看，因为我觉得我会骂脏话。没有你的爱，这心中满血。要是提起你来，就有一份见面，因为我的爱才会在。和你只是不相见，我只不觉得心里在就这样，我就走进了爱的圈圈。手不出来所以啦。同意书，现在我就好好的灌教你。站出来！你给我站出来！你错了！你给我站出来！你错了！我是我的大姐姐。灌教了！你这么跳，你这么跳！不行，我看都可干教。灌教了！你灌教了！灌教了！我
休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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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不在？休息。休息。我先躺。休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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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不在？休息。哎，休息。我提供你材料啊，你呢？我写篇报道，你就说这些学校啊不懂得尊重客户啊，你就写谢振杰被欺负、被排挤啊，我告他们，我告这个学校不懂得经营啊，我要他们倒店，我要他们倒店，我呢？哎，我先生。哎呀，他们先生，哎，我要他们早点，我要他们喂，美丽，是我邱宪。你老公现在在我这，他喝醉了，你快点过来。学校的事情你要怎么处理啊？就让邱宪再写一篇报道啊！你要知道，这篇报道一登出来，就表示我们真的跟学校宣战了哦。我是早就有了心理准备了，你呢？你有没有啊？就只剩下这个办法了。那就麻烦你了。不过，我是希望这篇报道不要把小杰牵扯进来啊。所以你要我写一篇有关学校如何对待小杰，但是又不牵涉小杰的报道，这我怎么写啊？我怎么知道怎么写啊？我是担心这一篇报道出来以后，小杰在学校的处境嘛。你看这样好不好？因为上一次协调会之后，所有的报纸都没有再追踪这件事情了。如果这一次我们是报社想要主动追踪报道这件事情的方式来写这个文章的话，那接下来如果发生任何事情，应该就不会牵动到小杰头上了吧？写是没什么问题了。先谢了。不要写太早，我写归写，组长登不登又是另外一个问题。来，多喝点水。美丽，大家先休息吧，我去换房间。好，你去忙吧。谢谢啊。对不起啊。你又不是第一次喝醉酒，干嘛跟我对不起啊？我不是说喝醉酒的事，我是说另外一件事。什么事？今天啊，我带着小杰从早到晚啊，一直跟学校
跟老师、跟家长们沟通。我到今天才知道啊，跟他们沟通，原来是一件多么不容易的事哎！我还被他们羞辱哎！之前我还嫌你讲话太冲，不会处理事情，嫌你笨。原本我还以为啊，我出面用我做生意的那套方法就可以解决，到后来我才知道，什么事情都没解决。我从来没有想过要一个伟大的老公啊。这个世界上最紧密的关系，就是同仇敌忾的夫妻。我知道，这是一个多么奇妙的方式。小杰希望爸爸妈妈和好的心愿，也就这样达成了。不好意思，又是我。我想可不可以采访一下你们的学务主任张主任？张主任，你等一下，谢谢。主任你好。你好。不好意思，又来打扰你了。今天呢，我来最主要想要……对不起啊，小林，麻烦你出去一下吧。其实呢，今天我最主要想要知道的是有关谢振杰同学的事情。谢振杰？谢振杰又发生什么事了？其实没什么啦，就是上次协调会之后啊，我们报社一直没有做后续的报道，所以今天来呢是想要了解一下有关谢振杰同学上课的状况。哦，他现在在学校上课很正常啊。主任，请坐。主任，可是谢振杰同学他有去检举老师补习耶，老师们都没有反弹吗？没有啊。同学呢？他的同学知道这件事之后有什么反应？同学们有反应也是很正常的。是什么样正常法，主任？老实说哈。谢振杰这次在学校引起这个风波，很多同学都认为是他捣乱，打搅他们上课学习。所以啦，像他们这个年纪的小孩子，有这样情绪反应是很正常的。是什么样的情绪反应呢，主任？好，譬如说不跟他交朋友啦，不理他，那他们这个年纪的小孩有这样的反应是很正常的。那学校呢？学校方面知道这件事之后有做处理吗？我们学校方面是经过家长同意之后，让他转班换一个环境，所以这件事情很自然就解决了。我们学校对于处理这件事情真的很谨慎，也很周到的。那请问还有什么问题吗？那我可以访问詹老师吗？詹老师啊，我帮你问一下，麻烦你。
关于体罚、抹黑、差别待遇，结果也只是罗生门一进。对啊，这种事情大家本来就有自己的说法嘛。可是关于校外补习这件事呢？补习，虽然我个人觉得没什么错误，但是校规就是校规，所以我原本打算自行停止处分，但是因为学生还有学生家长拜托，因为他们就要学测，所以为了同学的课业着想，我决定继续回来上课。所以谢正杰同学转班了，而詹老师继续在同一个班级任教喽。啊，对，是同一班。还有什么问题吗？没有了。不过，我想采访一下谢正杰现在的导师。那是彭老师哎。哦，彭老师。彭老师，不好意思，我想请教你一下，谢正杰同学来到你们班上以后，跟老师你们的相处还好吗？还好啊。那跟新同学呢？还好。新的同学有没有像之前的同学一样，有所谓的情绪反应吗？没有。彭老师，谢谢你哦。不好意思打扰你上课了。不会。再见。主任，谢正杰坐这么远。我们让谢同学坐的跟其他同学远一点，也是不得已的事情。这是让其他同学能够适应一阵子。但是我们在谢同学跟其他同学之间找到了一个平衡点。我们处理这个事情真的是很谨慎，已经很周到的了。啊，我送你出校门，来这边，来，这个。这边，主任，校门口，这样我再拍一张。可以了，来，好，谢谢啊，谢谢，来这边，请。喂，邱宪，你过来一下。哦。随便找我。这东西是什么？我问你啊，什么叫做目前詹姓老师仍然执教于该校？他到底是被处罚，还是没有被处罚？还有啊，这个更离谱，什么叫做谢姓同学被其他同学排挤？然后呢，到底是怎么被排挤？是被指指点点，是被吐口水，还是被围殴啊？还有啊，这个就更好笑了，什么叫做由这件事后续看来学校的处理不无可议之处？可议？哪里可以啊？学校到底是共犯，是包庇，还是渎职啊？你当记者也好几年了，怎么写出这样一篇完全没有细节的报道？你回去改，
等你改好了再给我。组长说要灯就要有细节，要有更多的细节。但是如果细节太多，大家都会认为是你们说的，甚至是小杰说的。这样，小杰就和这篇报道脱离不了关系，而且大家可能会把矛头重新指向小杰。那该怎么办呢？你们到底想不想跟？要跟，就要全盘托出，巨细靡遗，也就代表你们和学校正式宣战喽。好，就照你们组长的意思去写吧。好。哎，留下来吃个饭。这篇稿要重写，我必须先赶回报社。我先走了。嗯，谢谢啊。来。我发誓，我写稿完全是为了谢正杰，为了正义，为了道理，而不是为了和美丽吃饭。你今天心情不太好，为什么？因为你带啤酒来了。带啤酒来就心情不好啊？而且一向你都是有话直说，今天进来老半天，还没有听你有话直说。那是因为，我不知道应该怎么说。随便找个开头就说了。OK， 随便找一个开头。我今天骗人了。骗了谁？今天那个记者邱宪到学校里面来找我，来访问我。他也来学校找过了。他问我，谢胜杰在协调会之后，一切都还好吗？那你怎么说？我说，一切都还好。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的直觉反应就是回答他，一切都还好。为了学校，为了张主任，
为了我们班上其他的同学，也为了自己不要再跟其他的学生家长有麻烦。为了保护我自己，我跟他说谢振杰一切都还好。我觉得我变胆小了，变妥协了，也变老了。那的确值得喝酒庆祝。嗯。哎，好了。好了。不知道你看这个心情会不会很？这是什么？这是我以前上报纸的记录。大学的时候，我曾经发动抗争，把系主任搞走，还上了报纸。我好像记得有这件事哎。反正那个时候，我们几个同学也是年轻，总觉得系主任过于保守、顽固，不好好教书，总觉得教育不应该是这个样子，所以几个同学就起哄，发动联署、罢课，最后系主任被我们搞走了，连带的所长也走了。怎么可能？这很不像你。我们是赢了，可是结果呢？毕业之后，分发的时候，你知道吗？我笔试都通过了，可是我面试了3年，都没有分发到一所学校当老师，因为我以前罢课的记录一直跟着我，他们都不要我。认为我是捣乱分子，反而是那个时候班上的乖乖牌，只有用功读书的学生过得比较顺利，教书的教书，出国的出国，所以。所以什么？所以我渐渐的学会保护我自己，变成你所谓的妥协了、胆小、变老。可是我不想就这样变老。
都是这样子变的，就连谢正杰，有一天也会这样子变。我跟你说过啦，我会一直在那边等到你来。你这样一直等我，有什么事吗？当然有事啊，我很多事想要告诉你。比如说，前几天啊，我想要跟你说，协调会我赢了，张老师他输了。后来我想要告诉你，你不来帮我作证也没有关系啊，反正我赢了。然后前天我很想见你，对吧？很想见你，因为我们班上那个黄培元啊，他真的很烦哎，他一直把我课桌椅搬到教室外面。然后还要去找，然后找很多地方才找得到，然后搬回教室很累哎。然后最后转到8班啊，就8班班长也很烦，廖文，然后又黑又吵的，然后自以为自己很厉害一样，然后说要罢课，要赶我走。结果我想跟你说。我好像要转学了，可是昨天我想要告诉你，我好像找不到新的学校，所以我可能又不会转学了。今天我想跟你说，我要回到彭老师班上了，所以以后我们又是在同一间学校啦。所以有很多事情啊，每天都有不一样的事。我想跟你说很多事情，难道你都没有事想跟我说吗？我想跟你说，很抱歉，我那天不能帮你出来作证。也想说，不应该让你淋雨。你们班的人罢课、排挤你，真的很想跟你说，他们这样做是不对的。你要转学了，我去学务处找你，只想跟你讲，不管在哪里啊，你自己都一定要好好加油。现在你回到彭老师的班上，我想跟你说，我很高兴我们在同一间学校了，这样我们可以一起考学测啊。所以你也有很多话想要对我说。如果我们都很用功念书的话，说不定能够一起考上附中，我们就可以一起上学，一起放学，一起搭捷运啊。然后别人就会开始猜测我跟你到底是什么关系，是不是同一国的？以后我们就有更多时间可以一起讲话啦，好不好？好啊。可是你真的不能再发生任何事了哦。不会啦，我保证，我不会。真的吗？真的。嗯。考上高中，男女合校，变成一国，
以后有很多说话的机会。只是当时我还不知道，这天晚上在小公园，是我和张心如最后一次见面。谢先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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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谢先生，你这样做不对，这对同学来说是一个很不好的示范呐。Escucha, hermano, la canción de la alegría. El canto alegre del que espera nuevo día. Ven, canta, sueña cantando, vive soñando un nuevo sol en que los hombres volverán a ser hermanos. 不是你说谎，就是我说谎。 Sueña cantando, vive soñando nuevo sol en que los hombres volverán a ser. 那你说你喜欢我是不是骗我的？我没有骗你。